这是最近一个比利时体育老师迈克 Vincent Michel 在矿洞里无意间发现的一些古董老爷车，其实他们已经有70多年历史了，真是弥足珍贵吧。他在法国采矿场发现的这些车虽然已经是锈迹斑斑，但可以确定大约是在二战前被藏在这里。专家推论，车主当年把车子停这可能是想逃避希特勒军队的征召，但时间一久，大家就忘记这些曾经很珍贵藏在矿坑的车子了。战争后还是没人把车带走，也被人遗忘了一甲子之久。几年后，采矿场的主人又多放几部车进来，不过所有车都是空的了，只剩生锈残破的外壳。这里的库存有各种车型，不过都只剩下残骸了。目前有几部车已经卖掉了，但是大部分的车仍因为太过老旧而留在原地。专家深怕一移动就会有解体的风险，这是非常酷的发现。他未来还希望发现更多这种有历史意义的地方或者文物，供后代研究学习。本文图片内容节选自网络。